昆山市规划局的各位领导，大家好！今天很高兴能够在这里为大家做一个简短的汇报。首先我相信大家手中已经拿到我们为大家做的汇报的文本了。那么在文本上，主要分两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呢是SWOT 分析，我们对这个基地的所有的要素都做了详尽的分析。哪些提议是很有可行性的，哪些提议呢则还需要另外的讨论。都在这第一部分当中一一罗列了。在今天的汇报当中呢，不想再说这些一一罗列的事情，因为这样会比较枯燥。所以呢，我们想把重点放在介绍我们的第二部分设计上面。我们设计的概念是从屏障到脊椎，我们想把高铁带来的屏障消除，并且呢把这一块地方作为一个活动的中心，让它来支撑起整个城市的发展。这张图形很好的显示出我们的意图。它虽然被切成一块一块的，但是如果把它作为一个整体来开发的话，它是可以起到很强有力的支撑的作用的。好比这张图，在图中我们看到的白色的部分是起切断作用的道路，但是道路呢，在城市当中呢，它又是起到连接作用的。可是对公园而言，这些道路又变成了屏障。如果要把这个公园当做一个整体来开发的话，那么我们必须要有一些连续的人行道，把这一整个公园都串起来。这张是我们设计的总平面，从设计的基地西边开始。有一连串的油气设施，我们在这里主要是结合旅游，把它作为一整块的旅游的板块来进行开发的。首先呢，是在昆山入口的地方就有一个艺术岛，这跟现有的卸妆是连在一起的。然后呢，卸妆延伸到高铁的下方，然后这一块也是一个整个的油气步道开始的地方。在阳澄湖站呢，我们建议把商业设施和广场更加紧密地联系在一起。从现状来看呢，前进西路和这个下川的路都把这块基地切得比较碎。然后呢，我们想通过人行桥，还有在南边的广场能够拉近这种关系。从这张图上我们就可以看到，我们希望人们一下阳澄湖站，真的就能够感受到一个热烈的城市生活的氛围。而不是像现在一下了火车，觉得自己在一个鸟无人烟的地方。东半边呢，我们设计了，我们希望通过道路的调整，使运河的发展变成可能。另外呢，在市场区，我们也想结合现在基地上有的这个水箱来做设计，然后在这一块总规上面把它定性为防护绿地，但是基于道路的开发和别的基础设施的进入，我们觉得这一块也比较适合发展成居住区。但是为了体现出水乡的特色，我们希望在这里做一个新的水乡。从这张透视上面就可以看到这样的发展，新旧对比在市场区呈现出的一个感觉，以及新的水乡和整个的滨水带的发展。另外呢，从这张透视图上，我们还可以看出来，在城市空间上做的一些布置，在这一块地区视线比较宽广，然后到了阳澄湖站周边地区有比较高的密度，然后再往前走呢，又是比较开阔的湖滨的视线。在这里也可以看到整个城市的空间结构的布局，有疏有密，收放有致。因为我们没有把城市的立面作为一条直线，沿着铁轨的方向直直的排过去，而是采用了一个迁移的变化的这么一个形式。所以呢，对于高铁上的乘客来说，他们的视线是丰富多变的。我们在这里也可以看到，在旧的村落和新的城市群之间，我们也会用绿色的屏风把它隔开。这个样子的话，能够产生更好的景深的感觉。从这张图上，我们不仅可以看到在城市形态上我们是怎么设计的，同时也可以看到在高铁的下方，我们把它作为一个整体的公园来进行打造。这就是经过设计的城市立面和整体开发的高铁公园。这个是新的水乡和滨水带，通过对路网的微调，我们希望能够把娄江的运河的滨水发展起来。
高铁穿过滨水地带，然后从这个视野上呢，是以新开发的西城区和阳澄湖站周边的新城区作为背景。我们通过控制城市立面和构成城市立面的要素，来组织人们的视线。沿着高铁窗外的视线是经过组织，而且变化的，有各种要素穿插其中，包括绿色的屏障、城市立面等等。如果回到底层的话，整个绵延几十公里的公园将是一个很壮观的城市景象。在这个公园里面，人们可以游览城市的各个不同的地方，可以经过攀岩公园、雕塑公园等各种具有区域吸引力的吸引物，也可以路过火车站，并走到更加宽广的滨河区。今天的汇报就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各位领导的观看。